欢迎来到小哥播报，看热闹更看门道。本集完整收录前统一师洋投费尔本 Ryan Fairbairn 在中职投出过的蝴蝶球，这是费尔本在2020球季热身赛投出的第一颗蝴蝶球。镜头特别带到狮队投捕教练陈瑞昌，大概是在问刚才那颗就是蝴蝶球吗？费尔本也用笑开了回应。人到时候为什么没说笑得这么开心？对。三局下面对打者高怀安的打席，丢了两颗蝴蝶球，漂浮感还是多了不可预期的感觉，让打者没有掌握得很好。最后也成功三振的打者看是从红中进来，结果飘出去被三振。开机前，四队捕手群还对接捕费尔本的蝴蝶球研究了一番。当时还担任捕手的新人罗伟杰还在练习时漏接中弹，四队也特别订购了接捕蝴蝶球的特制手套，结合一垒手手套的球挡比一般捕手手套大三分之一。接下来这球是费尔本在例行赛唯一用蝴蝶球拿下的三振，面对打者詹子贤丢了一颗从红中往内角漂移过去的蝴蝶球，詹也收棒不及，所以尽管是触身球还是被三振。这个球非常漂亮，只有转半圈就到本垒板，进垒后几乎是瞬间横移，所以让詹也完全反应不及。但出乎狮队意料的是，费尔本蝴蝶球使用量锐减，本来在韩职跟美职还有超过 60% 的使用率，台湾潮湿的天气让蝴蝶球跳不太起来，改成偶尔出手。费尔本在2014年离开美国职棒前往韩国职棒发展，在韩国的四个球季他才开始大量使用蝴蝶球这个球种，甚至帮助他在2017年取得了韩职防御率王，也有一说他从小就擅长蝴蝶球。费尔本在韩职四年的历练也让他有机会在2019年跟蓝鸟签约，凭借这颗蝴蝶球，当时已经33岁的费尔本在蓝鸟 3A 投出不错的成绩，甚至被成功拉上大联盟。初赛两场虽然因为成绩不佳很快被下放，但才有来台湾的经历。其实从慢速重播看来，费尔本大部分的蝴蝶球都能维持转 1.5 圈以下就到本垒板，但可能就是台湾比较潮湿，阻力太小，导致没办法让蝴蝶球出现不规则的跳动，连带投的球数不多，也越难维持手感，导致坏球率也偏高，相当可惜。除了左投蝴蝶球投手就很罕见之外，费尔本三指的蝴蝶球握法也不常见，一般来说二指碟才是主流，但共通性在于指尖都会避开缝线，然后挺立手腕，用指尖把球推出去，出手后虽然没有很跳，但稍微有抵抗地心引力的漂浮感还是有的。哇！这个球棒甩出去，甩到了看台上。上次对张志豪这球，张志豪大概觉得好慢好甜，要猛力一挥，结果下坠不如预期到位，反而让棒子整个甩脱到观众席。这是打者面对蝴蝶球投手会更常见的景象。但费尔本在台湾丢的蝴蝶球还是少了那种不规则的击坠，比较可惜。但已经足够让捕手接不到很气馁，是指节球投手的日常。你看捕手陈崇宇这球笑得有多尴尬无奈。这颗蝴蝶球漂移的尾劲也有出来，让岳东华一度以为太近身，结果最后一瞬间飘到外角被喊好球。不过随着2020年中费尔本因为思乡自请离队回美国，中职自此尚未出现蝴蝶球。后来费尔本有再加入美国独立联盟打球，但也很快就宣布退休了。有趣的是，狮队总教练林月平拿下执教首胜后，当时狮队三洋投费尔本罗里奇洛奇从美国原厂订购了一瓶蓝牌 Whisky， 酒瓶印上 CPBL First Win 4-1，2020年4月12号作为纪念。